凶手很可能就是吕四平当年冒充联防捉奸在床的那个男人。这小子被捉了奸，又被讹了钱，回头杀了吕四平可以看作是报复，可他为什么要继续杀车内幽会的男女呢？周队，能麻烦您开下灯吗？我想再看看案卷。 如果像高亮所说，凶手从事司法类的工作，当然，这和他目前所掌握的反侦查技巧也十分契合。那么他在被捉奸的情况下，很有可能体验到了那种被曝光之后的屈辱感。杀了吕思平，只是种单纯的报复，但这并不能完全抹去他屈辱的记忆。所以他在随后几年间专门寻找车镇男女下手，很可能就是一种 情景还原式的倒置体验。哎呦，哥们儿，忒深了，听不懂。说白了，他一次次杀害在车里偷情的男女，也是试图抹杀当初那个屈辱的自我。变态就是变态，啊，想法还怪匪夷所思的。 呀，这都7点多了，咱们回队里之前先在外面吃个饭吧。没问题啊，想去哪儿？长风这边我不熟，关队有什么推荐吗？老关啊，我真不知道该说你什么了啊！你就带咱吃这个，这要传出去，不让人还敢追对人笑话吗？ 我还不知道你吗？出门兜里都不超过100块钱，你能请我们吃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今儿随便点，刷卡。不好意思，老板，我们这儿不能刷卡。不能刷卡啊？对。你看你找这地儿，卡也刷不了。啊，你们先点着菜，我上个洗手间。哎，不是老关，周队。哎。 不能刷卡，可以用支付宝，大店小馆都可以。啊，对，有啊，值。哥，没事吧？ 我们被发现了，被谁发现了？周巡。韩冰，那个韩冰，识破我们了。你怎么也来了？别这么没日没夜的。有这空闲，应该回家休息休息。大家都在坚持，我也不能开小差。找到了，是这个吗？对，我来吧，高哥。让一下。 应该就是他了。
房卡。你确定那韩冰发现咱俩的事儿了？不但发现了，而且一直有意无意的在帮我们。为什么呀？哎，你不是说他就是一个……摸不透。怎么讲？虽然从犯罪心理的侧写理论中，刑侦人员可以模仿罪犯的思维结构的方法是存在的，但是杀了吕思平，只是种单纯的报复，但这并不能完全抹去他屈辱的记忆。所以他在随后几年间专门寻找车震男女下手，很可能就是一种情景还原式的倒置体验。在实际的侦破过程当中，完全纯粹的站在主观的立场出发，揣测某种反社会人格的思维模式，其实是很难实现的。这你不也能做到吗？常年在一线工作的刑警，如果具备比较前沿的学术水平，是可以实现这一点，但他也要经过非常严谨的推测和理论。但是他不一样，他完成的太过轻松，太过写意了啊！你的意思是说，他完全就是本能的思维？那这个韩冰跟那个变态杀手属于一种人？不知道，总觉得他很难猜测。我们可以不特意提防他，但千万不能放松警惕。对了，有个事儿我一直忘了问你。媒体知道破窗器的事儿，是你透露给董涵的吗？我说哥呀，你怎么就不相信我呀？我告诉你啊，别说什么破窗器，我什么都没向那个董涵透露。哎，你要不信的话，那天我们俩聊天的时候，刘英就在吧台，要不你去问他。如果不是你跟他说的，那知道这个事儿的人就只有……把大家都叫过来，是因为这一案件的一系列的核心事实，只有咱们这些人知道。我想郑重地问一下在座的各位，你们一定要诚实地回答我：有关于凶手的凶器有可能是改装过的破窗器这个说法，你们有没有向别人透露过？不光是媒体啊，也包括自己的亲朋好友。这一天天的加班都加疯了，都没时间见什么亲朋好友，能跟谁说呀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可以告诉大家，知道这件事的，除了我们，就只有凶手本人了。这就是说，凶手故意对外散布案件细节，吸引其他的凶手模仿作案。不管这是不是他的动机，但从最终的结果来看，他确实达到了目的。我查了一下，媒体方面最早报道破窗器细节的，应该就是京港头条的网站新闻上。也就是说，凶手很可能是通过某种途径，跟这家媒体的工作人员取得了联系，把信息传达给了他们。老刘，把董记者请来吧。行了，没事了，散了。喂，哎，老张。哦，监控都调出来了，啊，多谢多谢。不用不用，我过去找你吧。好嘞好嘞，一会儿见啊。好。我去趟交管局，看看监控里边能不能找到咱们想找的那辆捷达车。啊，哎，这儿，那关老师开车。哦。这傻了我这一天。哎，不是你跟你们队里人说过吗？报告。那天给你的资料看了吗？看了。亚楠，
我替他谢谢你。不过这个案子好多人盯着呢，你尽量别搅进来啊。2份都看了吗？看了，我再研究研究。警官，董局长。嗨，董记者，那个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，之前多有冒犯。其实话说回来，我不是凶手，你也不是杀人犯，我们都是站在犯罪的对立面，应该属于同一阵营啊。坐下谈。来，坐。非常感谢你能赶过来协助我们工作。这次我们想找你核实的情况，关系到能否将凶手缉拿归案。周队长，我们做媒体工作的有自己奉行的原则，但心里面跟你们一样，都希望能够抓到凶手。只要对破案有帮助，我们一定尽力。那先感谢了啊。关老师，您从交管局拿的是？喂，老关，你在哪儿？哦，刚从交管局出来，正要去物证鉴定中心。鉴定中心？上次从那儿取的 U 盘有点问题，有几张照片拷不出来。刚才打了个电话，王主任正好在，所以我们再过去一趟，打算重拿一套照片出来。老关，董记者告诉我们，关于凶手使用的可能是破窗器的信息，正是他们在物证中心接受采访的时候，一名女性员工透露给他的，很可能就是那天接待你们的那个范丽云。难道说，就算范丽云不是凶手，他也一定会和凶手有某种关联。现在他手机关机了，我们查到了他的住处，正在去他家的路上。我们现在要不要马上过去？不用。你正好通过王主任了解一下这个范丽云的信息，咱们保持联系。好。找到真凶了？关队长，你好，王主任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想到光盘会出问题。这回我拷贝了2份，一份在光盘里，一份在 U 盘里，耽误你们工作了，实在不好意思。多谢啊，真是不好意思，这么晚还给你添麻烦。没事，正巧今天我值夜班，你们昼夜奔波，那才是真辛苦啊。王主任，我们第一次来的时候接待我们的是您这一位叫范丽云的同事，能否向我们介绍一下她的情况？范丽云，哦，她是在我们这里工作很多年的老研究员了。怎么了？我们现在正在怀疑他向媒体泄露了一些只有凶手才知道的作案细节。范丽云她结婚了吗？应该结了。年会的时候，她丈夫还到我们中心来过。王主任，这辆捷达是您的车吗？范丽云在接受董涵采访前，曾向王志革打电话请示过。王志革告诉他，可以把警方告诉鉴定中心的案件细节透露给媒体。据范丽云透露，王志革在工作当中对员工几乎是强迫性的规定，包括物品摆放的位置、垃圾的处理，还有文件的排序，甚至是电脑文档的编号。上次我们去的时候，在门口他和关队握过手。
可是进了办公室没多久，他就离开了。回来的时候，他手上有洗手液的味道，这说明他仔细的洗过手。当我们离开的时候，他也小心翼翼的避免再次握手。他那辆银灰色的捷达汽车是他自己买的，一直是他一个人用。据员工回忆，他那个倒车镜上应该有一个挂件儿，但是我们在搜查这辆车的时候没有发现。哎，那他的车搜过了吗？都快拆散了，什么也没找到。遮挡号牌那块布和破窗器都没有找到，清理的特别干净。有可能，他们是有别的安全的可以藏这些东西的地方，也有可能是扔掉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把人给摁住了，但就是找不到直接的证据。已经派人去他家搜查了，现在小王正带着他的爱人回警队来接受询问，看看能不能有什么帮助。法官，能不能拿下他的口供？王志革属于有较强反侦查能力的暴力型罪犯，在抓捕现场，他既没有逃匿，也没有拒捕，长期从事鉴定的工作。他很清楚，即便我们控制了嫌疑范围，控制住他，他也没留下任何可能会给自己定罪的证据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们还能扣押他48个小时。老郑，这点小事儿就交给我吧。行，给你个机会。真难想象，这个凶手竟然离我们这么近，而且他看上去也太正常了。哎，关队，正好，王志革老婆叫唐莹，啊。哦，是这样，我们刚搜他们家的时候，发现这个王志革把家里收拾那叫一个干净，而且据他老婆说，他平时的确有一定程度的那个洁癖，还有强迫症。啊，再有就是，5年前这个吕四平抓到他嫖妓的时间，正好是他老婆怀孕，只不过就是他老婆怀孕4、5月左右的时候，胎儿不发育了，所以就做了一个引产。啊。还有就是这些年，他老婆并不知道自己的老公呢是在外面杀人，对5年前王志革那个遇见贾连房的事儿也是一无所知。这么多年来，您从来没有发现您丈夫有什么异常之处吗？我真的不明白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。除了一直不停重复这句话，你就不会说点别的？你让范丽云透露给记者的信息，只有凶手才知道。事到如今了，大老爷们做事儿，敢做敢当啊！无端揣测凶手使用的凶器是我不对，啊，把案情透露给记者也确实欠考虑，但是这都不算是犯罪吧？怎么，老婆一怀孕就管不住自己了啊？不过我也奇怪了，你说像你这么爱干净的男人，怎么能受得了那种脏兮兮的女人呢？啊？哎呀，你不要以为你可以逍遥法外，我告诉你啊，
我们还会找到自由行酒店的员工，让他们指证你。我们还会调取全金港所有的监控，到时候一定会找到跟你有关联的视频。你的路已经走到尽头了。我不会给你任何无谓的希望啊！你杀了9个人，等待你的只有法律的制裁。杀了那么多人，你的良心上就没有一点自责和不安吗？啊！怎么，受不了别人碰你啊？我告诉你，一会儿我们就把你从这儿带走，送到看守所。到时候你就会发现，在那里有几10个人、上百只手在等着你。你迟早会招认的。嗯。没错，这小子不但有强迫症，还有洁癖，我一碰他就受不了。估计在看守所里边待48个小时，他应该扛不住。我可没你这么乐观。他能接连杀掉这么多人，并且每次都冷静地摆放尸体、清理现场，他没那么容易崩溃。对他上下其手，只是讨了点心理上的平衡，不能让你取得给他定罪的供述。人摁住了，找不着证据，这也太可笑了吧！啊，被害人的车、他的车、他的家、他的老婆，还有他本人都在我们手里，挨个搁到显微镜底下看，我就不信找不着证据。那如果我们48小时之内找不到给他定罪的证据的话，那就把他放了呗，看看他下次作案的时候，咱能不能抓个现行，好不好？废话了。如果没有证据，真的要把他放了。要是所有证据都找得到的话，这世间就没有悬案。收工吧。师姐，找到什么线索了吗？脚垫和座椅套几乎都是全新的，很难找到什么线索。不过还是要试一试。明天让高哥他们把设备都搬下来再说吧。今天就先回去，早点休息啊。回了。找不到证据，我这点能耐可没戏。下次你去的时候，看看能不能给人带点惊喜啊！你不是审人挺有一套的吗？像王志革这种在作案之后还可以一丝不苟清理现场、摆放尸体的暴力型罪犯，心理防范机制一定很健全。想要拿到他的口供，希望很渺茫。你跟韩冰才是孪生兄弟吧？他也这么说，几乎连词儿都没变。那次我去物证鉴定中心，确实没有发现王志革洗过手，弄不好，韩冰就是那个时候发现他有点不对劲的。这大概也正好可以解释他为什么不戳穿我们。怎么讲？他在看戏。看戏？对，看戏。无论是王志革还是我们，他都在看戏。他似乎更愿意置身事外，做一个旁观者。你们这些神人啊，我真是摸不透啊！哎，对了，亚楠上次说给了你2份报告，你怎么没给我看？
第2份报告，他这么跟你说的？对啊，他说给了你2份。看来他是在试探我们。试探？他只给过我1份，却跟你说2份，就是想看你的反应。他应该已经开始怀疑我们了。他现在既然已经都穿帮了，要不就跟他摊牌吧？在他挑明之前，这个戏还得演下去。多一个人知道，就会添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关老师，海港支队的人呢？昨儿把王志革送进看守所，今儿得把他押回来。老赵怕路上有什么闪失，亲自押车去了。剩下的人都忙活着找证据呢。目前2个支队撒出去将近10个探子，去查这个王志革5年前的老同学。到目前为止，任何结果都没有。我估摸着王志革说的这个老同学，估计就是忽悠吕思平的一个说辞。自由行酒店的工作人员找着了吗？找着了，估计也没什么用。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安排指认了？当然，等王志革回来，当然要指认。虽然我不抱什么希望。可是就算他不在，我们可以拿照片给他们看呀。照片指认至少得10张以上，真人需要5个。但是我就没觉得他能从这5个人当中认出王志革来，更别说人数翻倍了，没戏。以王志革作案的一贯作风，他进入酒店之前肯定是乔装过，掩盖了自己的体貌特征。那个和吕思平开房的女人呢？是不是唯一可能认识那个女人的吕思平已经死了？找到她就更没有希望了。关队、周队，找到了，证据找到了。织物残留。对，我们在驾驶席的脚垫背面找到的。这是21支精梳纯棉线，跟长矮内裤的材质一模一样。而且您看这儿，还有血迹。DNA 的提取和对比需要时间，不过从血型上来看，血型上和长癌一致。齐活，这回定死就是这孙子，看样还赖。小赵，不错啊，越来越好了。辛苦吗？辛苦辛苦，哎呦，总算能透口气了。差不多了。这天天的老流眼泪。我给你看看。沙眼。什么沙眼？疲劳过度。对不起，这个物证恐怕不能用。昨天把王志革接回来以后，我特意去了物证室，取了被害人的衣物拿下来，跟车里的织物做了比对。可能当时我不小心掉下来的吧，让大家空欢喜一场，不好意思啊。老关，你怎么会？怎么？难不成你还想将错就错啊？我跟你说啊，要想做证据呢，不难。我可以帮你做个更逼真的。我没听错吧？什么玩意儿啊？
关队，当年在房卡上检验出了4组不同的指纹，但是没有王志格的，对吧？对，放着吧。服务员做过指认了吗？服务员指认出5年前是小汪入室杀的吕四平。哎，要不是王志格在押，我还真有心把小汪送进去。哎，没关系啊，咱们还有1天的时间，海港支队所有的人都撒出去了，找那个和王志格搞破鞋的女人，没准啊，抓到她又能怎么样呢？啊？不是，你找到的话，就可以问明白他们和吕四平之间的关联，然后我们就可以，然后就能证明是他杀了吕四平，还有其余那4段。那我们总得干点什么吧？啊，老关。对了，老关，你跟我说实话啊，你确定那个线头是你昨天不小心掉在车里的？你确定为了给他定罪可以不择手段吗？嘿，这儿搞的，吓人服了。对不起，高老师，我只是想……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们用这种方式给他定罪，万一有一天，我是说万一，我们发现真凶不是他，那该怎么办？可是关老师，您昨天不是说……我说过我会给他定罪，但要通过正确的方式以及合法的途径。王志格是个比较少见的个案，他之所以能多年连环作案，很大程度得益于他参与物证鉴定工作所完善的反侦查能力。但洛克尔物质交换定律告诉我们，只要进出犯罪现场，就一定会发生犯罪人与案发现场之间的物质交换，他也不例外。说起来，这么清晰的视频还原，还是出自王志格之手，真是讽刺。5年前，你被勒索，给你的内心烙下了创伤，于是你开始了强迫性的杀人，来抹去你内心的屈辱感。这些年过去了，你的屈辱感抹没抹去我不知道，但是你他妈杀人的技术越来越熟练了。你利用专业上的优势，消除线索，甚至给出误导性的信息，使你的案子成了他妈悬案。这使你的内心越来越兴奋，你越来越膨胀，同时你也越来越空虚。直到你看到媒体把李地森的案子炒得沸沸扬扬，你依然坚信你没有露出任何的破绽，你甚至亲自给出信息，来给我们警方和媒体。你是不是觉得你自己特别他妈天才？你是不是觉得你做什么都天衣无缝？你是不是觉得你甚至给出再多的信息，我们也定不了你的罪？我告诉你，你想错了。我们已经确定了，你就是杀害这9条人命的真凶。证据呢？你注意到他的手指了吗？这
这是什么？把他手铐打开。啊？给打开手铐。轻点，轻点。废他妈什么话！谢谢关队长啊。按住他左手。这10年来，你有摘下过这枚婚戒吗？放开我！刀！别碰我！拿开你们的脏手！放开我！别碰我！好像也没有什么血迹残留。没关系，有这个就足够了。这个啊！哎呀，干得漂亮啊！戒指内圈里面有被害人的血迹，这证据啊，再瓷实不过了。市局那边给我来过电话，对咱们专案组的效率啊非常满意。说实在的，关队啊，看来你想走啊，也走不成了。哟，董记者来了。老刘，还是你接待一下啊，确保董记者在京港头条第一时间发表案件的新闻。行吧，董记者，辛苦啊。压力就是动力，能这么快破案，真的感谢你们了。这可是我们集体荣誉啊！你得如实报道啊！这次啊，能有机会和您一块办案，我赵新成真是受益匪浅啊！希望今后啊，咱们能常来常往啊！客气。这次跟关队学到了很多，谢谢。该说谢谢的人是我，以后有事多联系。再联络。那行，老郑，咱们先撤了啊！别撤，一块吃个庆功宴什么的啊！哎，老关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在专案报告上把你从头到尾捧得像朵花一样。而且老刘说了，市局对你这次在专案中的作用一直都是有了解的，所以态度缓和了很多。董记者也答应咱们在舆论上支持啊，完美。走，吃饭，吃饭。再等一下吧。还等谁啊？再等一个推测。等一下。唐女士，我们在您丈夫实施的第1起案件中，发现了一枚房卡。虽然他清理过现场了，但这张房卡是吕四平开门以后留在墙上的电源插槽里的。你丈夫在勒死吕四平之后，显然不需要把它带走，所以这张房卡就成为了案发现场留下的唯一没有被清理过的物证。我们在这上面发现了4组指纹，但没有1组指纹是属于你丈夫的，甚至也没有1组指纹是跟吕四平的指纹相吻合。根据当时酒店服务员所描述的，吕四平是和一名女士去开了房，他使用的是自己的身份证登的记，而接过门卡的就是那个女人。这个案子一直有一点我没想明白，就是谁给你丈夫开的门。所以不甚冒昧，唐女士，麻烦你留一下指纹，我们也好做个比对。